老万，去给我弄点吃的来。你为何不自己去啊？好好好，我去我去，你休息便可。跟我一块儿把这兔子洗过了吧。这兔子都是我打的，怎么还要我去洗啊？爱洗不洗，不洗的人没得吃。哎，阿旭，我洗还不成吗？雪，难得下山一趟，我得去附近寻寻有没有捕画的高手将来。你带程领先回去吧。谢谢了。行，早些回来。没事啊，慢走。不然啊，晚饭没人做。哎，我呸！难不成我成奴才了？啊？不是吗？不是吗？真缺了大德。鸡都不敢宰。你们师徒二人整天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好吃懒做，感情是讹我来做奴才的。我不管，今天年夜饭啊，你们必须得动手。哎，我动不了手啊。嗯，那只能由我徒儿代劳了。师父，相信自己。你别动啊。喝口茶。谢谢文叔。师傅好了。真缺了大德。这丫头我不要了，三钱银子卖给你，要不要？要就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银货两讫，亦不得反悔。主人，你混蛋。看见没有，这刁奴还欺主，这还要的？这样吧，我再给你打个对折，一钱半银子。别嫌贵了，我家去这么能干，也才三千银子。你笑什么呀？周旭，你还不管管他？啊？我哪管得了他呀？你不管他，谁管他？还这么凶？我把他免费送给你，不要了。快拿走吧。真缺了大德。喝了糖。什么糖？甜的。周子舒，你骗人，我告诉我娘去。娘，真缺了大德。